水箱总结冰怎么办？只需动一下这里，冰箱再也不结冰，省钱又省电，一年剩下几百元电费。你有没有过这样的经历？每月收到电费账单时，看着那比以往高出不少的数字，心里满是疑惑与无奈。仔细排查家中各种电器，却发现罪魁祸首竟是看似平常的冰箱。没错，冰箱结冰这个看似不起眼的问题，实则是导致电费飙升的隐形杀手。从冰箱的工作原理说起，冰箱主要依靠制冷剂在蒸发器和冷凝器之间循环，实现热量的吸收和释放，从而达到制冷的目的。在这个过程中，蒸发器表面的低温会使周围空气中的水分凝结成霜，当霜层逐渐增厚，就如同给蒸发器穿上了一层厚厚的棉衣，极大的阻碍了热交换的进行。想象一下，原本畅通无阻的冷气通道被冰霜层层堵塞，冷空气难以在冰箱内自由流动，无法高效地将冷量传递到各个角落，冷冻效果自然大打折扣。为了维持冰箱内部的低温环境，压缩机不得不更加努力的工作，延长运行时间，就像一个疲惫不堪的人，明明已经体力不支，却还要被迫承担更重的负荷。如此一来，耗电量大幅增加，也就不足为奇了。据专业研究表明，当冰箱内的霜层厚度达到10毫米时，其制冷效率会下降约 30%， 而压缩机的工作时间则会相应延长 20%至 30%。 这意味着原本每天只需消耗1度电的冰箱，在结霜严重的情况下，每天的耗电量可能会飙升至 1.2 至 1.3度。日积月累，一年下来多花费几百元电费，绝非危言耸听。我的邻居张姐就深受其害。前段时间，她发现家里的电费突然大幅上涨，生活开销一下子增加了不少，这让一向勤俭持家的她十分苦恼。经过一番仔细检查，她发现原来是家里的冰箱已经许久没有清理，冷冻室里结满了厚厚的冰层，最厚的地方甚至超过了5厘米。那些冰块不仅占据了大量的储物空间，还严重影响了冰箱的制冷性能。为了恢复冰箱的正常工作，张姐不得不花费一整天的时间，小心翼翼地将冰箱里的食物全部取出，断电后耐心等待冰块自然融化，再用毛巾将冰箱内部擦拭得干干净净。经过这次彻底的清理，冰箱的制冷效果恢复如初，电费也逐渐降了下来。张姐这才深刻地意识到，冰箱结冰这个小问题竟然会对家庭用电产生如此大的影响。既然冰箱结冰给我们的生活带来了这么多的困扰，那么究竟是什么原因导致冰箱结冰的呢？这就好比一场侦探游戏，我们需要抽丝剥茧，找出隐藏在背后的罪魁祸首。经过一番深入的调查和研究，我发现冰箱结冰主要是由以下几个因素引起的。第一个，温度设定。冰箱的温度设定就像是一个精密的仪器，需要我们根据不同的季节和环境进行合理的调整。然而，很多人在使用冰箱时往往忽略了这一点，将温度设置的过低，这就为冰箱结冰埋下了隐患。当冰箱内部温度过低时，空气中的水分会迅速凝结成霜，就像冬天里窗户上的水汽会凝结成冰花一样。而且在不同的季节，冰箱的温度需求也有所不同。夏季，外界温度较高，冰箱需要更多的能量来维持低温，如果温度设定过低，压缩机就会频繁启动，不仅耗电量增加，还会导致冰箱内部结霜严重。一般来说，夏季冰箱的温度设置在2-3档比较合适，这样既能保证食物的保鲜效果，又能避免过度结冰。而冬季，外界温度较低，冰箱内部的温度也相对较低，如果继续将温度设置在较低档位，就会使冰箱内部温度过低，从而导致结冰。因此，冬季冰箱的温度应设置在5-6档左右，春秋季节则设置在3-4档较为适宜。例如，我的一位朋友小王，他在夏天的时候，为了让饮料更快的降温，把冰箱温度调到了最低档，结果没过几天，他就发现冰箱冷冻室里结满了厚厚的冰层，连冷藏室的食物也都被冻得硬邦邦的。后来，他按照我教他的方法，将温度调整到了2档，冰箱结冰的问题就得到了明显的改善。第二个，密封性能的隐患。冰箱门的密封条就像是一道坚固的防线，它的作用是阻止外界空气进入冰箱内部，保持冰箱内的温度稳定。然而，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密封条会逐渐老化、变形或损坏，就像一位年迈的士兵失去了往日的战斗力。当密封条出现问题时，冰箱门就无法完全关闭，外界潮湿的空气会趁机进入冰箱内部，遇到低温的环境后迅速凝结成冰。这就好比在寒冷的冬天，如果你没有关好窗户，
冷风就会灌进房间，让室内变得寒冷刺骨。那么，如何检查冰箱密封条的密封性呢？这里有一个简单又实用的方法，叫做手电筒测试法。首先，在晚上关闭室内所有灯光，然后打开冰箱门，把手电筒放在冰箱里，接着关闭冰箱门。如果从冰箱门外看不到手电筒的光线，那就说明密封条的密封性良好。反之，如果能看到光线透出，那就说明密封条已经老化或损坏，需要及时更换了。我的邻居李大妈有一次发现家里的冰箱特别费电，而且还经常结冰。我帮她用手电筒测试了一下密封条，发现有好几处都能看到光线，原来是密封条老化了。后来李大妈更换了新的密封条，冰箱的耗电量明显减少，结冰的问题也得到了很大的缓解。第三个，食物摆放的学问。在冰箱里摆放食物也是一门学问，如果摆放不当，也会导致冰箱结冰。很多人在使用冰箱时，为了充分利用空间，会把食物塞得满满的，一点空隙都不留。这样做虽然看似节省了空间，但实际上却阻碍了冰箱内部的空气流通。就像在一条拥挤的街道上，车辆和行人都无法顺畅通行一样，冰箱内的冷空气也无法均匀地分布到各个角落，从而导致部分区域温度过低，水分凝结成冰。此外，食物中的水分蒸发后，也会增加冰箱内部的湿度，进一步加剧结冰现象。比如，我们把没有密封好的蔬菜、水果放入冰箱，它们表面的水分会不断蒸发，使冰箱内的湿度升高，最终形成冰霜。那么，如何合理摆放食物呢？首先，要给食物之间留出一定的间隙，让冷空气能够自由流通。其次，尽量将食物放置在密封的容器中，这样可以减少食物水分的蒸发，降低冰箱内部的湿度。另外，还可以根据食物的种类和保鲜要求，合理分配冰箱的存储空间，比如将肉类放在冷冻室，蔬菜和水果放在冷藏室的特定区域。我的同事小张以前总是把冰箱塞得满满的，结果冰箱经常结冰，食物也容易变质。后来我教他合理摆放食物，他按照我的方法把食物分类存放，并且留出了足够的空隙。现在他的冰箱很少再出现结冰的情况，食物的保鲜效果也更好了。第四个，除霜系统的故障危机。冰箱的除霜系统就像是一位勤劳的清洁工，他的职责是定期清除冰箱内部的冰霜，保持冰箱的正常运行。然而，就像任何机器都会出现故障一样，冰箱的除霜系统也可能会出现问题。当除霜系统发生故障时，它就无法及时清除冰霜，冰霜会在冰箱内不断积累，导致结冰现象越来越严重。这就好比，如果一个房间长时间没有人打扫，灰尘和杂物就会越积越多，最终让房间变得杂乱不堪。除霜系统故障的原因有很多，比如除霜定时器损坏、除霜加热丝烧断、排水管道堵塞等。如果怀疑除霜系统有问题，我们自己很难进行修复，最好及时联系专业的维修人员，让他们来进行检修和维修。我的一位客户赵先生，他家的冰箱突然出现了严重的结冰现象，他以为是温度设置的问题，调整了很久都没有效果。后来请专业维修人员检查后，才发现是除霜系统的加热丝烧断了。维修人员更换了加热丝后，冰箱的除霜功能恢复正常，结冰问题也迎刃而解。第五个，排水孔堵塞的小麻烦。冰箱在工作过程中会产生一些冷凝水，这些冷凝水需要通过排水孔排出冰箱外。然而，如果排水孔被食物残渣、污垢或者冰渣堵塞，冷凝水就无法顺利排出，会在冰箱内部积聚，最终导致结冰。这就好比下水道堵塞了，污水就会倒流，让家里变得一团糟。那么，如何疏通排水孔呢？我们可以先将冰箱断电，然后用一根细铁丝或者牙签轻轻地插入排水孔，慢慢地抽拉，将堵塞在排水孔内的杂物清理出来。清理完成后，再用温水浇灌排水孔，确保排水畅通。需要注意的是，在操作过程中要小心谨慎，避免用力过猛，损坏排水孔。我的朋友小刘有一次发现冰箱冷藏室底部有很多积水，而且还结了冰。他检查后发现是排水孔堵塞了，于是他按照我教他的方法，用细铁丝疏通了排水孔，然后用温水冲洗，问题就得到了解决。既然我们已经找到了冰箱结冰的幕后黑手，那么接下来就是要对症下药，找到解决冰箱结冰问题的有效方法。下面我就为大家分享一些实用的除冰技巧和预防措施，让你的冰箱从此告别结冰烦恼，轻松实现省钱省电。第一种方法，手动除霜，简单有效。手动除霜是最基本也是最常用的除冰方法。
它就像是一场与冰霜的直接较量，虽然过程可能有些繁琐，但只要掌握了正确的方法，就能轻松获胜。具体步骤如下：首先要做好准备工作。为了避免除霜过程中食物变质，我们需要提前准备好一个保温箱或泡沫箱，并在里面铺上一层厚厚的毛巾或旧衣物，用于暂时存放冰箱里的食物。同时还要准备好干毛巾、吸水纸、塑料盆等工具，以便清理融化的冰水。接下来就可以开始除霜了。先将冰箱的电源插头拔掉，确保操作安全，然后把冰箱里的食物全部取出，放入准备好的保温箱中。注意要尽量快速地完成这一步骤，减少食物在外界环境中的暴露时间。食物取出后，打开冰箱门，让冰箱内部的温度与外界温度自然平衡，使冰霜开始自然融化。这个过程可能需要一些时间，我们可以耐心等待。如果想加快融化速度，可以在冰箱内放置一些热水，利用热水散发的热量加速冰霜的融化。但要注意，热水不要直接接触冰箱内胆，以免损坏冰箱。当冰霜大部分融化后，用干毛巾或吸水纸将冰箱内的水分吸干，尽量避免水分残留在冰箱内。对于一些顽固的冰块，可以用塑料铲子轻轻铲掉，但要注意力度，避免刮伤冰箱内胆。如果没有塑料铲子，也可以用信用卡、会员卡等比较薄且质地较软的卡片代替。除霜完成后，不要急于将食物放回冰箱，先让冰箱通风晾干一段时间，确保冰箱内部完全干燥，然后再将食物分类放回冰箱。注意合理摆放，留出足够的空隙，让冷空气能够自由流通。在手动除霜的过程中，还有一些注意事项需要我们牢记，比如除霜时一定要拔掉电源插头，严禁在通电状态下进行除霜操作，以免发生触电危险。另外，在铲冰时千万不要使用尖锐的金属工具，如菜刀、剪刀等，因为这些工具很容易划破冰箱内胆和制冷管道，导致制冷剂泄漏，引发爆炸等严重后果。就像我之前提到的河南信阳罗山县的那家雪糕夫妻店，就是因为使用尖锐工具铲冰，最终酿成了悲剧。所以为了自己和家人的安全，我们一定要严格遵守操作规范。第二种方法，巧用工具，安全除冰。除了手动除霜外，我们还可以借助一些工具来安全高效的除冰。购买冰箱时，厂家通常会附赠一个塑料小铲子，这个小铲子就是专门用来除冰的。它的设计比较合理，没有尖锐的边角，不会戳破冰箱箱体，使用起来相对安全。如果不小心把这个小铲子弄丢了，也不用担心，我们还有其他方法可以选择。如果时间比较充裕，我们可以选择断电后让冰箱里多余的冰慢慢化冻，这是一种比较安全且简单的方法，不需要借助任何额外的工具，只需要耐心等待即可。但这种方法耗时较长，可能需要几个小时甚至更长时间，不太适合那些急需使用冰箱的情况。如果想让冰化的快一点，可以在冰层上撒盐，盐能够降低冰的熔点，使冰在较低的温度下也能快速融化。不过使用这种方法时要注意，撒盐后要及时清理融化的冰水，避免盐水腐蚀冰箱内胆。电吹风也是一个很好的除冰工具，将电吹风调到热风档，对折冰层吹，热空气能够使冰层迅速松动并脱落。使用电吹风时要注意保持一定的距离，一般距离冰箱内胆15至20厘米左右比较合适，避免因温度过高而损坏冰箱内部的零件。同时也要注意不要让电吹风的风口直接对折冰箱的电器元件，以免引发故障。另外，我们还可以在冰层附近放一碗开水，利用开水散发的热气来加速冰层的融化，其作用和电吹风类似，但要注意开水碗要放置平稳，避免打翻烫伤自己或损坏冰箱。无论使用哪种工具或方法除冰，都要时刻牢记安全第一，坚决避免使用尖锐物体除冰，以免造成不可挽回的损失。第三种方法，日常维护，预防为主。除了掌握有效的除冰方法外，做好冰箱的日常维护工作，从源头上预防冰箱结冰，才是解决问题的根本之道。就像中医讲究治未病一样，我们要在问题还没有发生之前就采取措施加以防范。首先要定期检查冰箱的密封条，如前文所述，密封条的密封性直接影响着冰箱的制冷效果和结冰情况。我们可以每周检查一次密封条，看看是否有老化、变形或损坏的迹象。如果发现密封条有问题，要及时更换。同时还要注意保持密封条的清洁，避免灰尘、油污等杂物附着在上面，影响密封性能，
可以用干净的湿布定期擦拭密封条，如有必要，还可以使用一些专门的密封条清洁剂进行清洁。其次，要定期疏通冰箱的排水孔，排水孔堵塞是导致冰箱结冰的一个常见原因，因此我们要养成定期疏通排水孔的习惯。一般来说，每个月至少疏通一次排水孔比较合适。疏通时可以先将冰箱断电，然后用一根细铁丝或牙签轻轻地插入排水孔，慢慢地旋转并抽拉，将堵塞在排水孔内的杂物清理出来。清理完成后，再用温水浇灌排水孔，确保排水畅通。需要注意的是，在操作过程中要小心谨慎，避免用力过猛损坏排水孔。此外，还要定期清理冰箱内部。冰箱使用一段时间后，内部会积累一些污垢和细菌，不仅会影响食物的卫生安全，还可能导致冰箱产生异味，加速结冰。因此，我们要定期对冰箱进行深度清洁，建议每2周进行一次。清洁时，先将冰箱里的食物全部取出，然后用软布蘸上适量的洗洁精或小苏打水，轻轻擦拭冰箱内部的各个角落，包括内胆、搁板、抽屉等。对于一些顽固的污渍，可以用牙刷或海绵轻轻刷洗。最后，再用干净的湿布将洗洁精或小苏打水擦拭干净，并用干布擦干冰箱内部。在清洁冰箱时，还要注意检查冰箱的内部结构是否有损坏或松动的情况，如有问题要及时修复。除了以上几点，合理摆放食物、控制冰箱的开关门次数和时间等，也是预防冰箱结冰的重要措施。我们要将食物分类存放，避免将水分较多的食物直接暴露在冰箱内，尽量将它们放在密封的容器中或用保鲜膜包裹好。同时，要尽量减少冰箱的开关门次数，缩短开关门的时间，避免外界热空气大量进入冰箱，导致冰箱内部温度升高，水分凝结成冰。只要我们养成良好的冰箱使用习惯，做好日常维护工作，就能有效地预防冰箱结冰，让冰箱始终保持良好的工作状态，为我们的生活提供更多的便利。